你看一看，到处都有人在公开烧垃圾，明知道会污染环境，而且是违法的，还一直在烧。哎，可是人家烧东西好像确实又没有妨碍到我，所以露天焚烧关我屁事嘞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卡卡，卡卡教教又开了一个新的系列，叫做关我屁事。主要呢就是要跟大家分享最近发生在国内或者是国外的环境新闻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卡卡教教频道的话，赶快订阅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就能看到我们每一个新闻咯。最近啊，只要我看到新闻，几乎天天都会看到露天焚烧或者是非法烧垃圾。最近呢，就有一则新闻报道，巴生市议会接获了一宗公开焚烧的投诉，发现有人露天焚烧椰壳。这名屋主呢表示，因为傍晚蚊虫很多，所以就利用小火堆烧一些椰壳来驱蚊。执法人员呢就当场提醒对方，不管你烧什么，在市议会的眼里都属于公开焚烧垃圾，是违法的。虽然我们确实有这些明文规定不能露天焚烧，但是这些规定好像也没有什么作用。比如说，马六甲环境局从今年1月到3月就已经一共接获了104宗的露天焚烧投报，明显就比去年严重。但是这不代表去年并没有什么人烧垃圾，只是今年比较多人开始投报而已。而雪兰莪州更夸张，在这3个月内就一共接获了1374宗的投报。我国现在呢处于旱季，一些地区发生林火，加上露天焚烧的行为，已经导致了马来西亚多个地区在上个月的空气污染指数飙升，出现了烟霾。其中呢，瓜冷南森林保留地在2月22号的时候，还被发现有人进行焚烧活动，导致林火，火势一度蔓延到100英亩。当局最后还被迫出动了水上飞机，投射水弹才可以灭火。虽然目前全马地区的空气数值已经恢复到中等水平，也就是 API 在100以下，但是零星的焚烧活动还是没有停止。根据《星洲日报》3月20号的报道呢，巴生乌吉拉惹瓦加路的一块空地就发现多达3000吨的巨型垃圾山，而当中最多的就是塑料垃圾。巴生市议会呢，是因为接获了居民的投诉，说很常在深夜的时候闻到刺鼻的化学臭味，才揭发了这座非法垃圾场。根据我国1974年的环境素质法令，无论你在家里还是公共区域，故意还是无意，只要露天焚烧就是违反法律，一旦罪成可最高被判到50万令吉罚款，或者是坐牢不超过5年，或两者兼施。其实我想大家都知道露天焚烧是错的，但是我们很常就觉得这种小事没什么大不了，所以看到邻居焚烧也不会去举报。可是往往就是因为我们不吭声，才会让焚烧者越烧越猖狂。这些烟霾不只是呛鼻难闻，严重的话还会导致呼吸困难，长久下来对肺部也不好。因为这些烟霾中含有伤害人体的重金属 PM10、PM2.5 等，先不为例，还有是导致肺炎、肺癌或者是破坏我们呼吸系统的凶手。除了空气污染伤害我们的健康之外，随地的烧垃圾其实很大可能会引发火患，危及附近居民的生命安全。所以说，别人烧垃圾变成火灾，你也不一定安全哦。所以以后看到别人烧垃圾，一定要去举报。如果是认识的人，也可以先尝试跟他说一说，或许确实还有很多人其实不知道烧出来的东西是会害人害己的。而且我们身为有责任的公民，垃圾应该要进行分类后才丢弃。如果有很多树叶或者野草要烧的话，怎么办呢？也可以选择做厨余堆肥，不只是可以再变成种植的最佳肥料，还能解决剩食问题，一举两得。接下来我们把焦点转向美国德克萨斯州，今天要向大家介绍全世界最大规模的响尾蛇大会。这一个节目呢，从1958年开始举办，落在每年3月的第2个周末，连续几天，也就是在上个月3月14号才刚结束。那活动是怎么样进行的呢？在活动前几个月，专业捕蛇的人呢，就会找到响尾蛇的栖息地，往它们洞穴喷洒满满的汽油，引蛇出洞，再全部抓起来，集中到一个大笼子或者是仓库内。大会当天呢，捕蛇人就会用笼子把捕来的蛇带到会场，让评审对每一条蛇测量重量、长度和性别，再取掉毒液，杀蛇，然后在众人面前表演剥皮秀。过程中大人和小孩也会参与其中，一起剥皮。现场可以说是到处都是响尾蛇溅出来的鲜血，人们也会把沾满血的手在墙上盖手印。
最后，这些蛇肉还会用来举办响尾蛇烹饪大赛以及吃响尾蛇大胃王比赛。剩下的肉还会经过处理后放到市场上公开贩售。响尾蛇大会呢，声势浩大，几乎每一年都能吸引国内外超过3万名的游客去参观，看着成千上万的响尾蛇活生生的被宰杀。根据统计每一年捕抓到的响尾蛇大概有2吨。这些年，动物保护团体不断的去呼吁禁止举办这样的活动，认为这样做其实很残忍，还会破坏生态环境，而且喷洒汽油也会污染周围的土地、地下水，就连当地多达350种的野生动植物也会受影响。其实，为什么好抓不抓，偏偏要抓响尾蛇呢？由于因为地理因素，德州内地比较干燥，响尾蛇在这些地区也非常的广泛，而且它们攻击力很强。以前就曾经发生过不少死亡案件，但根据美国农业部家畜死亡报告显示，这20多年来几乎没有家畜是因为被蛇咬伤而死亡的。但这个延续了60年的传统，对当地居民来说意义重大，就连去年遭到新冠疫情肆虐也如常举行。他们的说法呢，是为了历史和文化遗产，他们不能不办。活动的起源呢，对当地人来说象征着一种征服自然的环境互动。支持者认为呢，活动可以提升大众对响尾蛇的认知，教育人们怎么去跟蛇互动，如何处理有毒的蛇，看到毒蛇该怎么办等等。除了办这样的节日，公开杀蛇和剥蛇皮，难道我们就没有别的方法去了解响尾蛇了吗？根据台湾转角国际报道，德州爬行动物保护协会的成员 Adrian Birch 认为呢，要破除人们对蛇的恐惧，其实我们可以通过蛇的品种、特征和习性等进行生态环境教育，这才是真正认识野蛇的方法。像在美国乔治亚州的克拉克斯顿，在2012年就宣布结束了40年传统捕捉响尾蛇的活动，换成是具有教育意义的响尾蛇和野生动物的庆典，带着民众一起去认识这些野生动植物的历史和安全知识。其实无论是为了传统文化传承，还是为了娱乐，还是为了要吃野味进补，我们人类对野生动物的大肆捕虐和走私的行为，已经导致了现代的生态失衡，破坏了我们人跟自然环境的关系。所以如果我们在持续破坏自然生态的话，未来再发生大规模的瘟疫也不是不可能的。每一个物种在生态平衡中都扮演着无法取代的重要角色。未来的我们呢，尽可能的去尊重每一个生命的存在吧。那么第1集关我屁事就到这里咯。你们喜欢今天分享的新闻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分享给更多人知道，一起关心国内外的环境课题。如果有任何意见，都可以留言跟我们说哦。也欢迎订阅关注我们凯凯教教的频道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